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们来学习空调器的这个命名方法和它的相关参数。空调器它的命名必须执行国家统一标准这就是国标7725-2004，2004年国家出台的国家标准，这个空调器的统一标准。一般由产品代号、契合类型代号、结构形式代号以及功能代号、额定制冷量、机组结构分类代号等部分组成。比如下面，这就是空调的标注方法 ：KFR-23GW 斜线06ABP。那么这一排英文字母以及阿拉伯数字，它是代表什么含义呢？每一个字母和它的这个阿拉伯数字都有它的这个内在意义。第一个字母 K， 它是产品代号，表示家用房间空调器。第二个是表示气候类型代号，一般为 T1， 这温带气候。T1 型气候环境最高温度为43度，一般 T1 型这个代号一般省略不写。第三个 F， 它是表示结构型代号，是表示什么呢？表示整体式空调或者分体式空调。整体式代号为 C， 分体式代号为 F， 这个就表示是分体式空调。这个 R 是表示功能代号。空调器按功能主要分为冷风型、热风型以及电热型，其中单冷型代号省略不写，冷暖型代号为 R， 告诉我们这是一个冷暖型的空调器。这个23是表示额定制冷量，额定制冷量，它是用阿拉伯来数表示，实际结果后面还要扩大100倍。那么这个23就表示是2300瓦额定制冷量，这个就表示2300瓦它的制冷量。这个 G 和 W 是结构分类代号，结构分类代号。斜杠后面的这个 06ABP， 它是表示设计序号和特殊功能代号。每一个这个序号都不一样，它代表的意义不同，代表意义不同。这个 BP 它是表示变频的，这是一台变频空调，能效标示就是说比较省电，电频的就比较耗电。BP 表示变频。那么这些功能和它的示标一般呢会在商标或者名牌上进行标注出来。那么我们就要清楚这每一个数字和字母所代表的含义，了解空调器的基本性能、产品功能以及能耗等实用，这些信息都相当重要我们要把它搞清楚。